起睡的家人，其实会被我自己的打呼声吵到。我自己如果在比较浅眠的时候，其实偶尔会听到自己的声音，就是觉得说其实睡觉状况不是很好，长期起来都会觉得睡眠的状况不太好。主要是跟太太有去上网去做一些功课，去找一些选项啊。那也有听过以前朋友做过那种类似就是手术去切一些鼻息肉或什么，但是回馈的部分都觉得一来对身体的负担可能会比较大，然后它的效果不一定好，所以我们才想说是种比较温和的方式，就是用牙套的话可能会先试试看，但没想到效果也是蛮好的。有一次就是在家里睡午觉，跟小孩睡午觉，因为忘记戴牙套睡午觉，然后就小孩就是一直跟我抱怨说，一直被我吵醒。想起来说，其实戴牙套其实对身边的人睡觉也是比较好。我觉得在睡的过程，好像睡的时数其实我没有刻意的拉长，是跟过往一样，但是早上起来的感觉好像不会那么想赖床，就是可以很自然的起来。对，我觉得可能是睡眠的品质因为牙套有所提升。家人的说法是，就是我只要戴着牙套睡，就没有再有打呼。根据医生的讲法，其实他是把你的牙齿的关去提到一个算是对的位置，让你的呼吸是畅通。那个位置其实就是跟我以往的习惯的位置不一样，所以他在拉扯的过程中，一开始其实前几天会觉得要入睡的时候，都会有一种很不适的感觉啦。不过因为那个我觉得是习惯的问题，就是过几天后我就习惯了。后续也有来这边调过几次牙套咬合的情况，做一些调整后，其实目前的状况都还蛮好的。一来没打呼，睡眠品质都有上升。因为我不会打呼后，其实大家的睡眠的状况都变好，家里气氛比较活力一点。我早上都是大家都很想睡的样子。以前可能因为他从出生就是这样子，就没感觉。但是自从我戴牙套后，只要我忘记戴，他就会抱怨这件事情，就是他们才体验到，就是其实因为牙套下，其实他们是不用在打呼的环境睡觉的。生活已经离不开这个止鼾牙套，对。